们就是我的青春岁月，侧着头看着小佑在看书，就这样一整个下课时间，那个画面就是满足了我对所有青梅竹马的想象。好几个二十年，幸福快乐一辈子。尽我所能，尽我一切，呵护你，爱护你，爱你一辈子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二十年了，今年我们才三十岁，我们的大半辈子几乎都有彼此的参与。呼吸是你，习惯是你，幸福是你，我的整个青春都是你。日常里的一切早就已经离不开你了。从国小毕业后，不同国中，不同高中，不同大学，然后不同工作，我们有过无数次的分离，也有过争吵，也闹过分手。感谢这些经历孕育了我们，相互扶持，相辅相成，共同成长。从小小打小闹的初恋情人，到能牵着手一起步上红毯，从纯纯的喜欢升华成相伴一生的真爱。要说今天与今天之后有什么差别，好像也没有什么差别，我们早就已经在过老夫老妻的生活了。但不一样的是，就是从今以后，你不再是我的经纪人，也不再是李小姐，而是我的许太太。我愿意用我的一生继续伴你度过，共度余生。李幼霖，我爱你。老公，
前有问过我说我到底喜欢你哪里，你觉得你不够好也不够帅，可是我想告诉你，我喜欢观察你每一个用心准备的小浪漫，我喜欢发现你每一个不小心失误的小迷糊，喜欢你倾尽所有只为为我们一个笑容的努力，喜欢我们一起创造的每一个小秘密，我只是很单纯的喜欢一个又一个与你堆叠起来的小日子，就连和你聊着今天晚上我们要吃什么呢，这样简单的日常都让我觉得很幸福。有时候我们也会小吵大吵，最终我们都会哭着拥抱彼此，笑着释怀。不管经历了多少，总是可以再一次爱上那个最初的喜欢。我们是最相知的朋友，最亲密的爱人，最自在的家人。谢谢你让我在你面前永远可以做最真实的自己，谢谢你始终紧握着我的手，一起走了那么久。如果说要牵一个人的手度过满布兰山的旅程，那我想跟你一起走过每一个十年二十年，也只可以是你，也只可以有你。老公我爱你哦。终他并永远信守誓约的承诺，尽你做丈夫的本分直到永远，你愿意吗？我愿意，我愿意。是他们的小学老师，我们的同学在哪里？他们两个二十年了，你知道吗？没想到今天真的还可以再聚会，真的是让人很感动的一件事情。这二十年看他们一直这么的要好，然后真的最后可以不理他，真的觉得真心非常祝福。那希望可以一直幸福下去。響け恋の歌ほら。